耐的人，气氛不是这首，好，有点像生气的人，按着你的肋骨下缘。上周我们完成了比赛的处理，但是这样打呼解决了吗？还没，还有一个东西要处理，也就是肋骨活动受限。肋骨活动受限为什么会影响打呼呢？你可以想象，如果你的肋骨是一个老旧的铠甲，一个比较小的气球，它是不是比较难吸到气？如果它比较难吸到气，你还是会用嘴巴来吸气，因为嘴巴的口径比较大。所以，当我们改善了鼻呼吸之后，我们的肋骨还要再次扩充开来，才有办法彻底的改善打呼以及呼吸中止。而这件事情是怎么影响到变胸的呢？是因为我们的胸大肌长在肋骨上，你看哦，先深呼吸吧，用力的夹胸，这时候你才会练到胸。所以你的肋骨活动受限，就会影响到你的胸大肌。所以接下来我们直接打开我们的肋骨活动受限咯。第一个动作，确实吐光气，双手像手下要生气的人一样按着，下缘按着，来咯，把气吐光，手用力压着，胸式呼吸吸气，撑开你的手，请你手持续用力，吐光。再一次哦，把气吐光，双手按着肋骨，胸式呼吸吸气，吐光。再做一个胸式呼吸，看看，你会觉得气比较好吸到，就做对了。接下来是第二个动作，更深度、更完整的教学已经上传在我的私人社群了，留言重置就给你喽。